好的，今天下午为我们第一个带来表演的是河北赛区的奶妈终结者，为我们带来景色无端，掌声有请。朋友，我来看你了。今年的桃花开得特别好，就像那年一样。交出天山雪莲，跟我回衙门。哼，那要看你有没有这个本事了。哎呦，老大，我错了，我错了。您大人有大量，就放过我这一次吧。只要救了人，以后这条命都是你的。你休想！救命啊，救命啊，官差打人了。自那之后好久，我再也没有见过他。没了这个一直追捕你的人，生活无趣了许多。经过多方打听，他被派去驻守长安城。我可能是疯了，当即甩了大清宫，飞到那千千万万琅琊军的中心。岂有贪生怕死之辈。你秦大统领，我瞧着百姓也撤离的差不多了，赶紧吧，余中没有意义，还用不到你来教我。你还动得了吗？哼，好着呢，来占个痛快。是痛快，琅琊小儿速速上来领死。你这个朋友我是交下了，倘若有命回去，我请客，不醉不归。好，我们不醉不归。秦统领，听闻你在天都镇受了伤，这是我特意向药王前辈求的药。多谢方姑娘好意，只是这神药过于贵重，秦某受用不起，还请姑娘。呸，送你你就收着呗，还玩什么欲擒故纵啊。请统领莫要推辞，在与同心里，只要是统领的事都值得。医馆还有病人，先告辞了。谁？是你啊，来了怎么不进来？嗨，你家门口这甜香草长得不错啊。你又不骑马，要甜香草做什么？再说你见过谁挖草还拎着两袋药的呀？分明是来探望我的。就算是吧，但是你已经有药王神药了，不需要了。且慢，这药是有了，但是还需要一个敷药的人。跑得了吗？我没有做错事。事到如今你还在狡辩，你勾结琅琊军几次出入敌军大营，卖主求荣之辈，我若不杀你，怎对得起我阵营的天策将士们。我对天发誓，从未背叛过道义，更不会出卖你。
花言巧语，何以为信？那你就杀了我，我说过命都是你的，你随时可以拿走。好，那我现在就杀了你。你救我一命，我饶你一命，两清。今日在这桃花树下，你我恩断义绝，若下次再见，我必杀你。我本以为等安史之乱平复，我可以以一个英雄的身份站在你面前，对你说这一切都是将军策划的反间计。可一个月后，我本以为可以护你周全，没想到却害死了你，让你等了这么久，真是对不住你。我可以来陪你了。你说谁被你害死了？好的，谢谢我们这一组来自河北赛区的选手，来请两位小姐姐在我们的台中间摆一个 pose。 谢谢。哇，道具非常非常的多，而且很精致啊。我们的工作人员可以上来把我们的布景和道具都撤掉了，谢谢。好的，同样再次感谢我们的两位选手给我们带来的非常精彩的表演。那么来，两位啊，已经摆好了，那么我倒计时三二一，现场各位亲爱的朋友把最热情的掌声给到我们今天下午第一组选手好吗？来，三二一。哇，谢谢，谢谢大家。那么接下来有请我们的评委老师，我们的哪位老师？我们的大中华老师。大中华老师，喂，哎，好，那个我就是简单明了说一下啊。首先你们上台以后，然后好多道具，我的第一反应是阵仗有点大，然后我的预感是你们可能对道具的运用不会利用率特别高，然后其实真正的效果的确会让我感觉你们对道具利用率不是特别的，利用率啊，不是使用次数，就是因为什么，你们所有的表演太依赖你们的布景了。就你们感觉就是如果把你们布景拆掉，你们就通篇没法看。然后我觉得这是一个比较严重的问题。对，因为你要想双人赛不是舞美搭建赛，虽然你们在台上布置了一个很好的就场景，但是他们应该是为你们的人物还原，为你们的剧情还原，为了你们的表演去服务的，只是锦上添花，但它不是主体。对，然后我觉得值得称赞的是你那个马的效果其实还不错，但是如果我是你的话，我不会让他去开合屏风，因为开合屏风你还要从上面爬下来，你后面戏接不上，就感觉断了。就用我们的舞台上的话来说，你台上表演的气口断了。如果是我的话，我首先第一，你起码的姿势得要有颠；第二，你射箭的姿势得要对；第三，你中箭那一下，如果是我会选择直接中箭以后从马上翻下来，翻到地上以后，然后后面你台词一接，然后说怎么怎么怎么的，然后你从地上爬起来走到前面说我们还要继续，这样比你屏风一开一壳把整个戏给断了要好很多，而且从视觉角度上更有冲击力。对，然后其余的就看凭着别的评委老师有什么要说的。哎，主要说一下吧，因为主要是看到了选手很用心的准备了很多很多的场景，那么说其实呢，利用场景是在双人赛中很有技巧的一件事情。那么说我先说大概说到有几个你们可以注意的地方。第一个说利用好舞台的纵深，你们现在的舞台的景和人的纵深之间其实距离有一点过远了，有很多地方是不合理的。比如说像马所在的位置，就是如果应该这样说，如果是我们来做的话，第一不会把马放在那个位置，不会放在离舞台的位置那么远的这个位置，然后第二也确实不会说去牺牲一个人去拉一个幕，然后让一个人去呈现这个东西，因为这样在舞台这个就说到我们要说到第二个话题，
你们在整个在双人的表演过程中曾经多次用到，有的说牺牲一个人的舞台时间让他去换景，然后去展示另一个人，包括说丐帮发这个这是我认为最不合理的一个地方，不能牺牲一个人的舞台时间让他在后面去制造一个特效，而且其实那个特效真的看不清楚，没有起到你想要的特效的结果，而只是牺牲了一个人舞台时间，影响了你们在人物关系上的塑造。所以在这一点上，你们在之后的设计中是尽可能的让两个人的跑动去利用场景。其实你们可以看一下，包括说其他的国际双人赛，包括说之前有一些很好的优秀作品，他们是利用两个人的跑动和利用两个人共同的交互来移动某些幕布和移动某些场景，而绝对不能牺牲一个人的舞台时间去进行换景，这样的话绝对得不偿失。好，就这些。好的，谢谢我们的评委老师们，谢谢，也辛苦谢谢我们的两位选手，谢谢，稍事休息一下。哇，好多名画在台上呀。是的，真的假的呀？一看就是，你懂的。我懂的。要是真的的话，估计我们这个啊，起码保安的数量估计会多很多很多倍啊。对，没错。